你稍微大点声，咱都听不见你说什么来了，这玩意儿我都听不见。我这是背着我爷爷。啊，你妈呀！头痛，怀孕了吗？我怪不得他说辛苦，我抽假的呗。这上场啊，你可以坐。松弛一点，你走的时候要很帅。我走了。还不去，快去追啊！回来，死鬼！好，来了，站好了。各位老师，各位老师，站好了，各位老师。